哎呦，完了完了！你打高尔夫呢？对不起，没事吧？哎，真是的，那男的是不是说句对不起就觉得好了？小姐姐，你是不是失恋了？你会不会说话？我这一杆能打7个，让你给吓得呲杆了，我还怎么打呀？一杆进7个，你吹牛呢？谁跟你吹牛了？你那菜鸡，台球打的跟高尔夫似的，你也能理解高手怎么打球的吗？哎，李哥，小姐真那么牛啊？吹牛谁不会啊？我不会。不服呀？不服，要不来一局？不来。让你后一。后一也不来。那要么后二。这个可以啊。你要输了，你把我这台费买了。说好的不打呢？那你输了，你也得付台费呗。谁输还不一定呢。来呗。来吧。哎呀。嘛呢？上来就投降。进了。你懵了吧？懵球你能懵成这样？你这是要打哪个呀？哪个进呢就打哪个。对，你那还有2和7呢，我担心什么呀？你忘了号二呢？我把这茬给忘了。归我了，烂你个自由球。你不是要一杆进7个吗？我这一杆还没打完呢。滚！小趴菜，接台费去吧。你这耍赖呀！这不算，再来一局。哪还耍赖？你也耍赖呗！他还有理呢？耍赖有本事比蒙球啊！有什么耍赖？怎么蒙啊？这样，就这样，敢不敢比？不就拼运气吗？互发互呀，小花菜。你可别后悔。